为雅安祈福，天佑雅安，愿一切平安。这突如其来的震动牵动着我们每一个人的心。雅安，我们在一起。我喜欢一回家就有暖洋洋的灯光在等待。希望灾区的人们一定要坚强，大家要好好的活着，要认真的活着。加油雅安，加油庐山。我喜欢一出门就为了家人和自己的理想打拼。我喜欢一家人寻找着同一个方向眺望。啊啊，我喜欢快乐时你看我们正在相互经历，但是我们的心灵在一起，不再恐惧，不要放弃。雅安，加油！就想起你们温暖的怀抱。我喜欢，让我们每一个人都团结起来，为灾区加油，为灾区人民助力。请大家伸出双手，奉献出自己的一份力量。四川，请坚强。因为我们是都还有希望，请大家不要放弃，我跟你们在一起。我希望更多的生命能够得到解救，希望灾难能够早点过去。我们都是一家人，用你的力量，不管是有多大多小，这些力量都值得，哪怕是你床被子、一块面包，或是你一个温暖的眼神，这对于他们来说都是值得。让我们加油，雅安加油！祝福雅安，祝福青安，在这样一个艰难的时刻，让我们携手共度，共度难关。我喜欢一起床就带给大家微笑的脸庞。雅安平安，四川平安，逝者安息，一切都会好的。就为了个人和世界的美好打拼。我喜欢一家人，希望能有更多的人们能够关注到在地震中受灾的同胞们，让我们一起关心他们，帮助他们。快乐时好像是自己活得幸福一样。这一刻双手合十全心祈祷，我们团结一致共度难关。这一刻共度雅安，雅安加油，四川告诉他，就算观念不同不必激动，当别人需要时我一定坚持。四川加油，雅安加油，相信通过我们共同的努力，一定能够扛过这次灾难。让我们一起为雅安的民众祈福，让我们一起手挽手为雅安的民众共建新的希望。相爱的一家人，有福就
有爱，雅安加油，四川加油。